面对全球规模6以上的地震不断，地球是否进入地震活跃期？而台湾下一个大地震会发生在哪里？西元1906年，嘉义发生规模7.1的梅山大地震，震动时间长达4分钟，地面出现好几道裂痕，房屋经不住强震无一幸免。而同一个地区，上一次发生大地震的时间是1792年，间隔114年。学者推测，假使梅山断层为100年周期，到现在已经沉积了100多年，会不会在2014年的今天又在地底下蠢蠢欲动？而100年前的日据时代，对台湾发生的大小地震记录巨细靡遗。想挖掘断层的过去，采访团队跨海到日本寻觅。地震的发生是因为能量的聚集，而地震发生的频率有它的重复性，但是这个重复的周期非常的长，有可能是100年，又或者是1000年。近几年，学者专家致力于研究古历史地震，如何从古地震找出台湾地震的规律？尘封在台湾地底的裂痕又能带给我们什么线索？开启古地震的这把钥匙就在日本东京大学里。台湾ですね。はい。昭和10年です。これ結構新しい。文献资料被完整存放，井然有序地躺在架上，记录着台湾过去地震的点点滴滴，仿佛时光倒转，回到100年前的日据时代。ここは何もないところはずっとまっすぐ行ってますけども、小さな台湾の地震によって小さな揺れ、ここで揺れているところが記録されています。一张张的地震记录图表，层层堆叠出无形的时间轴。新竹地震、台南地震、梅山地震，无一遗漏。当时台湾和日本已经有地震仪，能够测量地震规模大小。手抄记录本上还能看到详细文字记录，包括地震发生的时间、持续多久、方向及强度、有感无感，甚至还有房屋摇晃程度的简要描写，让我们足以了解当时的震度。其中梅山大地震造成近4000人死伤，不仅是日据时代最严重的地震，也开启了日本对台湾的地质研究。ここに重りがあります。で、地震の揺れによって、まあ、この重りが動くんですね。で、ここに針がついてまして、この動きがこのドラムの上に記録されるんです。根据日本的历史地震文献，日本学者发现，梅山大地震释放的能量规模足足比台湾测得的资料小了一个等级。一般来说，地震主要是由一条断层所引发，但日本学者认为，当时梅山断层很可能牵动邻近断层，造成区域型大地震。另外，科学家模拟梅山平移断层的波形，又发现跟1906年记录到的波形不符合，认为梅山断层可能同时存在平移跟逆冲两种地层活动。以台湾西半部来说，相当少见。要得知断层未来错动的可能性，除了找出地震周期，还得掌握断层在地底下的踪迹。一望无际的稻田当中，其实在我的脚底下延伸着一条13公里长的梅山断层，一直到那一头的中正大学，还有后头的梅山。不过其实在地表上我们看不到任何断层的脉动与痕迹，因此学者专家利用的是这一台震源车来帮大地照一张相，看清地底下的形貌。把它插到那个里面去，然后再把那个线呢把它接起来，这一些往后拉，每个接头都对一个地儿。震源车是一台配备机械起震锤的小山猫，在科学家预先设定好的侦测点停下，起震锤就会慢慢升起，然后用力打击地面，制造人工震波，
帮大地做健康检查。在很多地方呢，因为我们没有办法由地面上来看到地底下的构造长怎么样，所以呢，现在的科学家呢就想出了一个方法，它就是让我们产生人工的震源，把这个人工的震源呢，让它产生震波到地底下去之后呢，它在不一样的地层呢会反射，然后我们把这些反射的资料收集起来呢，它的效果呢就像说在地底照相一样，我们就可以知道地底下它的构造是长得怎么样子。嘉义中正大学地科系主任石瑞全带领团队深入山林乡间，长达15年时间，帮地调所调查全台33条活断层，靠的就是这台震源车。当人工震波深入地底1200公尺的位置后，若遇到断层结构，就会形成特殊的反射讯号，传送到地表，经由受波器接收讯号，再利用震测仪把资料搜集，就能取得地底下的断层影像，就像人如果骨折，照超音波的时候能明显看到骨头断掉的位置，而震波反射图上的白色断裂面就是断层经过的地方。它是里面是有弹簧的，它有弹簧的，它就是负责它地壳在地底下来摇的时候呢，它就是跟着它摇，然后它这些这些的信号呢，就顺着这些的电线，然后就接到我们的电脑那边去。知道断层的分布，掌握断层的位置，未雨绸缪，避开危险区域，面对下一个可能发生的大地震。但想推测地震周期，拼凑断层原貌，失落的拼图还缺了一角。它有一堆的历史在这个地方，哦，它这个一堆的历史在这边。那你们想，那它会延伸到这边来呢？你会看到历史会跑到哪边去？被层层绿叶覆盖，埋在黄色沙土下的，就是眉山断层在地面上唯一看到露头的地方。在断层面上，最底层为本来在地底的砂岩，再上一层为河流冲刷而来的砾岩，一层层不同的沉积物就是最佳的地科活教材。但物换星移，环境变迁破坏了原本地貌，也将重要的断层密码永远抹去。它的意义呢很特殊，因为它在这个地方呢，它是一条走向华夷的断层，而不是一条呢一般呢我们在山路地区呢会看到的这一种的逆冲断层。但是呢，在1906年的时候，其实它产生蛮大的灾害的。那现在的科学家他们当然会很在乎，那什么时候呢这个地震会再发生？令学者更忧心的还有另一个紧邻眉山的断层，会不会牵一发动全身，引发地震连锁效应？我现在站在九重坑断层上，可以看到呢，在上头深灰色的这个是数百万年前的岩层，从地底下100多公尺逆冲到了地表上。可以想见这条断层每一次活动的时候所释放出的能量有多惊人。但是学者专家在这里找到上一次的地震记录是在18000年前，下一次会发生在什么时候，没有人知道。这个九重坑断层其实它的量非常大，你会发觉得它这个应该很大的一个带，然后这边你看它就一直崩塌，然后它就一直做这个，那工程越做它侵蚀越深。专家在断层周遭设立10多个卫星定位站，资料显示，嘉义出口地区的东西两端每年彼此靠近约4公分，代表断层持续因为板块运动累积能量。但何时会达到断层的临界点引发地震，仍是大问号。它大概呢已经横向呢
它的滑动呢可以到达100多公尺，它的垂直量呢也可以到达100多公尺，意思告诉我们呢，过去呢虽然我们不知道它是几次的活动造成这个样子的，但是呢现在已经累积到这个量，可以告诉我们以前呢它一次一次累积呢所释放的能量已经很大的。目前只知道九穹坑断层在距今18540年前曾经活动过。若以车龙普断层错动抬升岩层约3到5公尺来看，科学家估计，九穹坑断层释放出的总能量相当于20次的921大地震。断层错动又是如何转为令人难以想象的破坏力？921大地震过后，科学家在第一时间投入庞大的人力经费，层层解码车龙普断层，也为台湾的地震研究带来新契机。